大家好，我们今天更新一个新的工作室，饮食店的工作。然后工作内容呢是店铺的日常管理，工作地点呢是前燕县传桥市，工资给予呢是38万到48万这样。日休两，周休两天。日语要求呢是日常绘画店可以，如果感兴趣的话可以过来参加工作说明会。说明会的时间呢是上午的12点，面试呢是下午的15点。当天如果有想面试的会社可以直接预约黄社的面试券进行直接面试，如果感兴趣的话可以详细来公司了解。